欢迎收看澎湃播报。在长江口横沙水域沉睡了150多年的清代古船长江口2号终于重见天日了。这是目前我国水下考古发现体量最大、保存最完整的木质帆船。这艘跨越历史的时间胶囊埋藏着什么故事呢？见证了水下考古发掘怎样的新突破呢？让我们来聊聊关于它的那些事儿吧。2022年11月21日0点40分。长江口2号古船成功实施整体打捞。这一工程采用的是世界首创弧形梁飞接触文物整体迁移技术，它同时被称为世界第5代打捞技术。对于这个量身定制的古沉船打捞创新方案，有专家将这整个过程形象地比喻为抓娃娃。那么具体如何抓娃娃？为什么要采用这种前所未有的打捞技术？对古船考古与文物保护能起到什么作用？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长江口2号古船整体打捞过程分为4个步骤。第一步，打捞人员从打捞船上把端板顶梁组合体吊入长江口水下，沉入泥中预设位置。第二步，打捞船将在端板顶梁组合体安装顶进发射机架，驱动在古船上方安装好的22根巨大弧形梁从水下旋转到泥下，穿过厚积的泥沙甚至岩石，从长江口2号古船底部穿过，把预计重达8000余吨的船体和水下考古遗址连泥带水全部包住抓入怀中。第三步，22根弧形梁将与泥面上的顶梁一一连接，全部扣紧。此时，长江口2号古船被这副由弧形梁和顶梁共同构成的钢架铁骨完全包裹。由于弧形梁的制造精密度误差仅在毫米级别，弧形梁泥下合拢之后，长江口2号古船无恙，还要争取连泥带水不漏。第四步，打捞人员在全面检验装置整体密封性能后，长江口2号古船整体吊起。古船打捞出水后，被迅速提升到一艘中部开口的打捞工程船奋力轮上，嵌入其敞开的船舱内部，运送古船到指定停靠点。那么您可能会问了，难道不能采用常规的水下沉船打捞技术吗？常规打捞过程中，潜水员必须钻到长江口2号古船底下人工打洞，在沉船底部贯穿钢缆，这种方式容易发生塌方，对潜水员生命安全和古船结构安全造成威胁。长江口水质也非常特殊，属于浑水，且泥沙回淤量极大，即使潜水员完成水下打洞，在短时间内泥沙又会迅速回填，令水下打捞成为不可能完成的任务。由于长江口2号古船处于长江入海口的特殊水文环境，水流急，河床淤积快，且相连航道运输繁忙，也无法采用围堰开挖或底部穿越钢索形成的沉箱方式。客观因素造成了对长江口2号整体打捞迁移的难度，比2007年整体打捞南海1号的难度更大。为了确保古船安全完整的打捞出水，而又不扰动周围泥沙给古船带去2次损伤，这项世界首创的打捞技术方案——弧形梁飞接触文物整体迁移技术，最终应运而生。